你是否會有這樣的感受？明明工資不算低吧，可每個月的錢還是不夠花，總覺得生活開銷很大，需要賺很多錢才行。但你仔細想想，除了一日三餐，每個月的固定花費，剩的存款還是很少。你也說不上把錢都花哪兒去了。所以今天的視頻呢，是想聊聊我們的生活啊，真的不需要那麼多錢。有人覺得每月的生活成本很高，是除了基本的開銷之外，會給自己添加了很多不是非花不可的東西。這裡提到的數字呢，是根據我自己的生活環境來舉例，每個人所在的城市和國家都不一樣，生活成本肯定會有差別，所以大家就當做一個大概的參考就好。先從一日三餐說起，這是我們每天最核心的開銷。像我是買菜回來自己做，一人一周的買菜錢在60到100多美金左右，折算下來一天就是10幾塊到20幾塊左右的成本。哪怕每次買2、3種水果、雞蛋、肉和幾類蔬菜，價格也沒貴到哪兒去。有人會認為一個月下來吃飯成本很高，是天天點外賣，順手加飲料和奶茶，買點小吃，買零食，買蛋糕、甜品，或者是家裡有吃的，只是今天懶得弄就出去吃。就拿早餐來說，煮幾顆雞蛋和玉米，有時間就煮點燕麥加牛奶。每個周末呢，可以提前準備好下一周的午餐，放進冰箱裡。要是工作實在是太忙了，在旁邊的超市買一些吃的也是可以。晚上回來炒一道菜和一份肉，這一頓啊就這麼解決了。實在懶啊，就一鍋端，還能放到第二天作為中午飯或者是晚飯。一個月下來出去吃個3、4頓呢，也算是正常。偶爾出去吃幾頓，當做換換口味，這樣生活也不會過得太死板。再來算下洗護用品，像洗髮水、沐浴露、牙膏、洗衣液、紙巾這些，你去正常用，不亂買，不囤太多的貨，一瓶洗髮水正常能用上2到3個月，沐浴露也是差不多，牙膏更不用說了，一管也能用很久。一大桶洗衣液，日常洗全家或者是自己的衣服，能小半年都用不完。再加上洗手液、廁紙、垃圾袋這些，平均下來一天就2、3塊錢左右。還有用水用電，只要不過度浪費電器，隨手關燈，夏天和冬天也合理使用空調。還有日常出門近的地方就不行，不花1分錢，稍微遠一點就掃個共享單車，或者使用公共交通，盡量少打車。如果是有車的話，就盡量避開那種高價的停車場，別為了圖個方便就隨便停個收費高到離譜的車位。美國這邊呢，一旦是有了活動、有演唱會，停車費都是20、30美金1個小時，甚至是更高。那假如要出門去辦事呢，盡量把這一整天的事情全部合併在一起，這樣油費和停車費也能省下來。所以你看看，這就是我們生活最真實的樣子。我们要活下去，能好好的生活，需要的物質開銷就這麼點。先說我們每天在用的洗護和護膚品，這也是最容易讓人忍不住亂買的一類。我不管是面霜、身體乳、洗髮水還是沐浴露，都不會因為別人的推薦，超市打折就囤好幾瓶，最多也是囤2份備用。也不會因為出了新款包裝、新配方，就把手裡沒用完的放在一旁閒置。面霜我會用到最後把它剪開來用，洗髮水用到擠不出來了，加點水兌一下繼續用。護手霜、身體乳哪怕只剩最後一點點也會徹底用完。一支唇釉呢，是在去年11月份買的，用了半年還沒用完，估計在這1、2個月內就能用完。還有這支用來晚上睡覺塗的唇膏，是朋友去年8月送的禮物，我幾乎每個晚上都在用，用到現在都還沒用完。所以可想而知，有些物品是真的很耐用。很多人的家裡看起來有一大堆的東西，就連我家人也是如此。浴室裡已經有好幾瓶的洗髮水和沐浴露，然而櫃子裡更是有一堆趁活動時順手囤的，每一瓶都開過，每一瓶都剩一點點，每一瓶呢也沒有真正用完過。一看到超市有折扣，就囤一提又一提的衛生紙，買一堆備用的垃圾袋和清潔用品。這實際上囤貨不僅佔據家裡的空間，時間久了你還會忘記用，最後這些液體的產品全都成了浪費。每次為了囤貨就要一次次跑超市，網購下好幾單，購物
次數越來越多，開銷也是越來越大。我從來不會囤這些日用品，缺了再買，一次只買剛好夠用的量。還有生活裡的小物品，一定要遵循壞了再換，用到壽命盡頭的原則。牙刷用到刷毛炸開了才換，手機用到爛掉或者是發黃了才換。我之所以堅持把每樣物品用到盡頭，是想讓你明白，省錢的關鍵呢，就是要減少購物的次數，一定要管好自己的雙手。只要手裡的東西還能用，還沒用完就堅決不要買新的。只有把購物的頻率降下來，你才能看清楚，原來自己沒有那麼多需要花錢的地方，錢包裡的錢啊，自然就攒下來了。講到這裡，也許有人會說，我也想少買，可就是忍不住。這不是你的問題，是我們都被消費環境無時無刻的在影響。日常剛需的花銷呢，我們心裡都很有數，飯要吃，路要走，水電要交，這些東西啊，每個月大概花多少錢，基本都不會相差太多。其他的花銷都是臨時冒出來的，原本今天只是去超市買點菜就回來，結果走到一半又拿了一包零食，看到紙巾快打折了，又順手帶一提。經過生活用品區，又覺得垃圾袋好像可以提前補一下。再比如，只是想買一瓶護髮精油，站在貨架前，一看到什麼味道都想拿來聞一聞，好像那個成分更能滋養頭髮。最後又多買了3瓶。大家一定要先記住一個核心的道理：我們生活裡的剛需開銷永遠都是固定的、可控的，但是那些看不見、摸不着的非必要開銷才是真正的無底洞。這裡有幾個誤區。第一個誤區呢，就是總抱着未雨綢繆的心態，提前購置完全沒必要的東西。就算日常用品今天剛好用完了，這一秒用完了，你再去買也是來得及，是不會出現沒有東西能用的情況。這些提前買回來的東西，要麼放在家裡落灰閒置，要麼等到你要用的時候已經過了最佳的使用期，最後就是閒置和扔掉。第二個誤區呢，是錯誤判斷物品的使用價值，總會在物品能正常使用的情況下，覺得用太久了，看起來過時很舊了，就該換新的。就好比一件上衣，它只是洗多了略微褪色，版型還是完全好，穿着舒服，完全能繼續當居家服。我們會把使用痕跡當成不能再用的借口，所以會為了這份沒有必要的新鮮感，不停花錢去買新的，卻忘記了物品的核心價值呢，是滿足我們的生活需求。第三個誤區呢，是強行給物品附加額外的要求，比如一款水杯，只要它能保溫保冷不漏水就夠了，你卻非得因為想要這個好看的限定圖案、別致的造型，花錢重新買一個比現在還要貴的水杯。最後還有一個誤區呢，是為了無意義的湊數，選擇將就消費。有時候我們去購物吧，想着能用一時，湊合用一用，隨便湊單買了不適合自己的東西，最後不好用啊，又得重新買。明明可以一步到位買下那件你中意好久的咖啡機，卻為了便宜隨便買個將就的平替，用不了多久它就壞了。那壞了之後，你是不是還要再去買新的牌子？這下你為了買咖啡機就花了2份錢，所以算下來還不如一開始就買一個你最喜歡的牌子。好了，這個就是以上今天所有的內容。如果你喜歡的話，不要忘記關注和點讚，是對我頻道最大的支持，也是對小陳本人最大的鼓勵。那我們下周視頻再見吧，拜拜。